居然也有护身法器，为什么这个法器对宝儿姐没有作用？ 都是一个公司的同事，相煎何太急啊！乖，跟我们回去，我不打你。你们也是公司的人？嗯，我叫冯宝宝，他叫张主任，我们奉命来把你带回公司。奉命？那就来吧。 法器的防护也有极限，不过就算我可以突破，也没必要。现在的关键是，陈朵身上为什么有护身法器？她跟之前的法器艺人又有什么关系呢？你的气好特别哦，能教教我吗？你学不会的。 为啥子？学这个，要让自己一寸一寸的烂掉。你还想学吗？护身法器对那个女人没用。正常，给你的都是自动防护的低端货。这丫头真抗揍啊！ 居然没被拍扁，没事吧，宝儿姐？没得事。你们啥子东西？今天算你们走运，给你们开眼了。我这鎏金如意，可不是什么人都能见到的。还有我这翡翠扳指，可以抵御一切攻击。走，走。那个家伙居然破了他的护身法器！小陈说：“下手重了点吧，师爷不是叫咱们。”出来，无论何时，
千万不要在任何人面前显露你的本事。可是爷爷，你教我练功，你得告诉我什么时候能用啊？什么时候能用，爷爷说不好。但什么时候不能用，你可得记住了。楚岚，无论何时，千万不要在任何人面前显露你的本事。可是爷爷，是你天天逼着我练功，要是你不让我在别人面前使，我真的不想练功夫了，又累又不能用。楚岚，其实你心里怎么想的，爷爷都懂。可这都是爷爷造下的孽，不得不让你学这些东西。爷爷，您造什么孽？听爷爷说，咱们张家本就是江湖中人，这个江湖上的所有牛鬼蛇神，都是天不怕地不怕的。他们唯一最怕的，就是跟他们太过不一样的人。你要是太坏，他们就灭你；你要太怂，他们又踩你；你要是太好或者太强，他们又不放心。你只有跟他们差不多，他们才可能安心地接受你。我们张家的功夫为什么不能够外传？就是一旦外露，你在别人的眼里就成为艺人了，到那个时候，就会对你欲杀之而后快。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。没办法。张楚岚，别起来了！爷爷，起来，接着练，调出体内金光，天地玄宗，天地玄宗，万气本根，万气本根，广修浩劫，广修浩劫，广修浩劫，正气神通。来啊，打！废什么话？跟我打，你也配？你狂什么？以气化形。不管你爷爷是谁，都是龙虎山的叛徒。而那个杀掉十几名高手的艺人，就是你的爷爷，张西林。在你心里，他是爱你疼你的爷爷，但在艺人间，他是个背着十几条人命的恶棍。就算拼了命，你也就只有这点斤两。我不知道你爷爷是怎么偷学到金光咒的，不过我绝不允许你这种来路不明、又没有力量的人玷污天师府的山门。
回龙虎山。小师叔，师爷不是让咱们请张楚岚回？不必了，我已经试过了，张楚岚没这个资格。站住！谁让你走了？张楚岚，你就别再站起来了，小师叔不会再对你出手了。我已经爬够了。这些年，爷爷一直让我隐藏自己的能力，让我不要出头，因为我在普通人眼中是个异类。我藏的真的很辛苦。老实说，当我知道异人消息的时候，我真的很开心。我以为我不用趴在阴暗的角落里活着了，我以为我可以找到了自由、轻松活着的世界，轻松面对的人群。结果呢？因为一个什么破气体源流，我在你们异人眼中还是个异类。我已经不知道该怎么面对这些了。遇上你们之后，我就没有发生过一件好事。我现在只想好好的大闹一场，来，继续啊！再继续下去，我可能会废了。那就试试看啊。好，那我满足你。张楚岚，不用怕他，区区田师傅一个高工而已。做了这类努力，以后就不用再隐藏或者逃避了。不想再趴着活，那就站起来，从今以后堂堂正正的活下去，把找你麻烦全部都打飞。冯宝宝，你也来了。叫我啥子呢？宝儿姐，对不起，主人，我错了。跟他们装装可以，跟我装弄死你。去，把你的全部底牌都亮出来。遵命，主人。爷爷，你看我这金光够亮了吧？不用再天天逼着我练了吧？差远了，还早呢。爷爷为什么让你练金光？它不过是个基础。如果金光达不到一定的程度，接下来你没办法学爷爷教给你的东西，真东西，知道吗？这啥呀？我的金光都像薄纸一样被撕碎了，这人类能掌握的力量。你要是学会了这个，这将是你最强战力。接下来，就让这个小师叔见识见识我的最强战力。对，就是这个。你上次在墓地对付傀儡时候用的就是这个。超越金光的力量，这个感觉难道是……我懂了。这个张西林很有可能曾经是天师府的人，但同时这又是一个假身份，天师府根本不存在这么一个人，所以很有可能是天师府有意隐瞒张西林的身份，这是个他们想要抹去的存在。天师府邀请张楚岚和各派精英去参加天师竞选，这届的天师是疯了吗？这如果是真的话，影响的不光是张楚岚和咱们公司了，整个艺人世界都会有大变动的。
还是第一次对人使用，怎么可能？你的护体金光很厉害是吧？给你试试这个。果然是雷法。张楚岚会金刚咒也就算了，他居然会雷法。可他的雷法跟小师说的不一样，白色更像老天师亲传的。不可能，小师叔是老天师的关门弟子，当然传给小师叔了。而且雷法不能偷学，你忘了？怎么样，小师叔？你的金光要撑不住了吧？认输吧！在众多弟子之中，只有少数强者被人称之为高功，而在这些高功里，也只有极少数人才能学到雷法。而且，就算他们再精进，也没有任何资格传授给别人。千年以来，能够传授别人雷法，也只有天师府的天师一人。而且，雷法只会传授给最有可能继承天师之位的高功弟子。哎，那这就更不对了。如果他的爷爷是有可能继承天师之位的高功的话，我们怎么没听说过张西林到底是谁啊？给我！接下来我会把你的金光彻底击碎。小师叔，你会很没有面子哦。掌心雷梦，难道那个他也能用？这家伙没想到雷法用的这么熟练。又是一样的功夫，不对，黑色的气。宝儿姐，她的那个怎么那么早？别慌，姐找到你。那个啥子小师叔，打狗还要看主人，你再要继续，我就是你的对手。这姑娘什么来头？小师叔的掌心雷没想到这么别啰嗦，我知道。张楚岚。我现在代表龙虎山天师府正式邀请你参加2个月之后龙虎山的艺人演武大会。这场比试会公开选拔下一届天师继承人。张楚岚，你的资格被承认了。你有毛病啊！我有什么资格需要你认可啊？你难道不想知道你爷爷为什么会天师府的功法？还装呢？不好意思啊，这么多年装习惯了。我急需货，见到回信。老板，你等我，我马上就回来。回来了，丁主管。不是我说你啊，你这么大个办公室，连支笔都没有啊！哎，来，谢谢啊。
我要参加2层的员工。你怎么知道？你们这又不是什么秘密。再说了，我调查过了，我的等级有资格参加考试。你也应该知道，除了等级问题，你还要在11仓干满3年才有考核的资格。3年？我干了何止3年？我大学毕业之后就在庐山这干活，这一干就是15。我这叫软岗再就业，我这工作经验已经相当。规矩就是规矩，这可是11仓，不是你们吴家仓考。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你想，我下到2层之后，1层就没有人给你找麻烦了，这对你对我来说都是好事。我知道，你想下2层是为了继续解开你那些未解之谜。不管你想干什么，只要不破坏规矩，跟我又有什么关系？可是，如果我给了你考试的资格，那破坏规矩的人就是我，这对我又有什么好处？再说了，其实我挺喜欢你的，我不怕你给我麻烦。那没办法，那你就继续喜欢我吧，我接着给你添堵。等等，我倒是有一个办法，可以让你参加2层的考核。如果你考核失败了，就离开11仓。我用这个理由去说服跟你同时参加考核的人，让他们不计较。相对你破格参加考核，他们倒是更希望你离开11仓。我人缘有你说的那么差吗？我只是就事论事，你可以选择是否接受。我接受。好，我替你去说服他们。好，走了。哦，对了，刚才谁给你发的信息啊？看完之后态度转变的那么快。算了，管他谁给你发的信息，反正我告诉你啊，这个考试我一定会通过的。来，兄弟们，快来看看啊！今年的2层考核人员名单公布了，兄弟们，来看看。名单出来了啊！这是我2哥，看见没有？这是我2哥，还没上，周围人都上去了。啊，不对呀，上面怎么有吴邪的名字？吴邪？这不是新人吗？入山没满3年，哪来的资格啊？我说就是，怎么会有他呢？这不对啊！我2哥都入职多少年了，他才干这样，这不对劲吧？走。来，今年的2层考核啊，辅导费交钱最后一天啊，想过的赶紧来。今年的录取比例可能最低，1比7，1比7啊！我也报这个。哎，还有吴贤啊！哎，你交不交钱？哎 ，OK， 好。哎，还有没有啊？哎，有吗？吴邪才来1个月，他凭什么参加2层考试啊？这些是你该过问的事情吗？可这坏了规矩啊！你总得给大家一个交代吧？他是考不上的，考不上就要离开11仓，离开了就不算坏了规矩。你要是怕输，就趁早退出，跑到这儿来大喊大叫，丢人现眼。我会输给他。您看着，这次我会让他生不如死。去，丁主管，你的意思是故意让他参加2层考试的？想用你的五指山压死一个人，首先得把他骗到你的掌心中。
不过他确实破了几个谜案，他不会真的考过吧？这种事情一般是这么发展的。他呢，先会找一个他信任的人，教他怎么考试。知道了考试的流程和规则之后，他会发现这是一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但是这种人牛就牛在会在不可能当中寻找可能性，突破极限。到最后，他会发现2层仓库的考核不难讨巧，即使他是一个天才，一天练习24个小时，还是不能通过。吴邪是不是输了考核，我并不担心，关键是这次事情之后，我不想再在11仓见到他。我已经给李家乐点了一把火，你再去烧一把，这次考核将会非常精彩。李主管，考。这资质你代表一下干什么？小三爷，你太厉害了，这么快就拿到考试资格了。嘘，稍微低调一点。走。真正的困难现在才开始呢。哎，你不是参加12层考试吗？嗯。挑尖是什么意思？你给我讲讲。挑尖就是取货，在1层仓库里找到指定编码的货箱，在最短的时间内找到最多的货箱，谁就获胜。我赢的几率有多少？非常低。这样吧，等到晚上下班之后，我带你去，到时候你就知道。再喝点啊！干啊！放了啊！哎，今儿不做生意了啊，明儿再来。大兄弟，我想买回那个香炉，我有急用。你还敢来啊？没看出来啊，大姐，挺狠的你。你还说你介绍的什么人？他上来就侮辱我，我就想买回那个香炉，这儿有2万，就算是定金，剩下的钱我1周之内给你拿过来。哎，我给你捋一捋啊，你把我介绍给你的老板给打了，害我损失一个大客户。现在拿着2万来买我几10万的货，你这是想拿我寻开心呢，还是拿我真当冤大头呢？啊！现在他就在我家坐着，要我赔钱。我要是不赔他，改天伤害我女儿怎么办？大兄弟，你也有家人，也有孩子是吧？大姐，我们都是小本生意，经不起您这样的折腾。您女儿危险，我女儿啊，今儿晚上还没钱吃饭呢。卖她的东西，你空口白牙就往回要，您这是让我变魔术呢啊！赶紧走吧，大姐。东西不在我这儿，您赶紧去别处找去，啊！哎，别在这耽误正事儿了。能帮啊，我们一定帮，但生意不是这么做的，啊！哎，去，哎，继续，来，继续啊，来啊，甭管他，来，我们继续玩，来，先罚你啊！来，我来啊！新货到了，哪个地方拿货？还是同样的大鹏鸟标志。
漂亮。铜鎏金珐琅琉璃音乐座钟，估摸着得是晚清的吧？啊，是个好物件儿。这种钟表都有娱乐功能。这个表盖儿可以打开，里面有个能动的小摆，靠着精巧复杂的机械系统。咦，这机械怎么不对呀？这不是坏的呀，小彪啊！这坏的东西可是不值钱，是你朋友在耍你玩，还是你在耍我玩？我可以弄好它，您给我时间啊！一个开洗头店的小姐姐能有这手艺，行内人啊！其实我本家也是从事这一行的，我从小就学过古董鉴定和修复。漂亮！看来你也是家里遇到什么事儿才沦落至此的吧？东西我就带走了，免得吵到小朋友。有话好说，咱有话好好说。别回头啊！回头给你家废了！大哥，大哥！我问你，又来骚扰他是不是？原来是你小子！我给送警察局信不信？服了，大哥，你听我解释，我跟他谈生意，他亲口答应的，童叟无欺，不信你问。装！干什么缺德事？你没事吗？大哥，你听我说一句，我真是冤枉的，我真冤枉的，不知道他是您的人，您听我说一句。我们之前的事已经一笔勾销了，你别拉我。你是个好人呢，我得给你赔不是啊！大哥，你想想，这事算我错了，你高抬贵手放我一马，我保证以后我绝对不会再找他，你放心。别跟我这抖机灵啊！大爷，我天天在这儿。别回头！滚！
干嘛的？麻烦通融一下。不行。我们只待1个小时。好，那快点。谢谢。每年考核的前几天啊，都是涨灯挣外快的时候，但是他也是冒了很大的风险才放我们进来的。如果被发现了，马上开除。哎，不是盲跑吗？怎么还开着灯啊？戴上试试。这么难看？怎么样？哇！小三爷，你对1层仓区了解多少？1层仓区，我在员工入职手册上面看到过，1层仓区的存货量有数10万只多，然后按照28个新秀划分为28个仓区存货，每次都要由丁主管下发出入库名单。然后盲跑者按照这个名单去存货和取货。那你对马货体系了解多少？马货体系，你知道你就说呗，你总问我干什么？马货体系简单来说，就是以一颗启明星作为原点，建立的一个3维立体坐标。启明星？你看，那颗最亮的就是启明星。无论你要找哪件货物，都要站在这颗启明星下作为原点寻找。每个货物都有3个数字来表示它的存货位置。比如，你想找一个10位置的货物，你就要往北数10个光点，然后再往东数10个光点，最后从下往上再数10个光点，就是你要存货的位置了。你这个存货的逻辑我是听明白了。但是你们这个仓库这么大，我又不熟悉这里的环境，那我盲跑的时候很容易就迷失方向，那我马货的速度一定就很慢啊。那是因为你还不知道其中的诀窍。诀窍？跟我走吧。你看，这个就是启明星的发射器。我刚刚说的诀窍就在头顶的这片星空里。小三爷，宇宙中什么是相对不会变化的？在相对短暂的时间里，恒星在太空中的位置可以说是相对不变的。那么由恒星组成的银河，也可以说是相对不变的。我给你看一下1层仓区里的银河。看，是个羽毛的形状。这些货箱从建仓初期到现在，从来都没有改变过，所以大家就把它们定义为11仓里面的银河带。熟悉的员工可以通过这个银河带迅速找出自己与货箱之间的位置。你看，他们可以确认
启明星到银河带中各个光点的间隔数，这样他们在盲跑的时候就不用一个一个光点去数了。他们只要迅速地确认自己与这些货箱在银河带中最近的光点的位置，然后再寻找货箱就可以了。啊，原来是这样。难怪那些盲跑的人一直抬头看天上的镜子。也就是说，银河就是一个位置提示，只要可以记住银河的具体位置坐标，就可以很容易的找到货。对这个环境越熟悉的员工，码货的速度就越快。有些厉害的员工啊，只要看一眼启明星就能找到货箱的位置。这就是为什么只有3年工龄以上的老员工才能参加这个考核。现在考试还剩下1周的时间，我觉得我应该可以学会。学会是一回事儿，可是这次考核的重点是比拼马货的速度。你有信心快得过那些跑过3年以上的老员工吗？试过才知道。备考第一步，你要把银河上面所有的点，整个这个区域的位置全部记清楚，千万不要记错，而且能够顺利的找到。这里，这。张月入006427433824。对了，真水饮。真水饮273728626573。对了，维火虎。维火虎。维火虎这是什么？272803752403。对。03331702000333170004。张月路。张月路172728326407。对了，景木案。景木案3803000303。卯日鸡。卯鸡。对，卯日鸡。卯日鸡。吴邪的事情打算怎么办？卯日鸡。现在整个11仓里都在替你鸣不平。你李家乐用了多久才爬上今天这个位置？他一个刚来的毛头小子，他凭什么？他下一次晋级，就到了你这个位置了。11仓本来名额就不多。考试的时候不会让他输。吴邪这人卑鄙得很，光明正大的做事，阻挡不了他替代你。物竞天择，不是他死，就是你亡。丁主管和他有个约定，如果他输了这次比赛，他就必须滚出11仓。考试是在整个全黑的环境下进行的，很难区分人的位置。
我找了一个人帮你。307274834。他是11仓里听力最好的一个人，一定帮你成功。你要试着利用这些羽毛位置找到货物，而且时间越短越好。普通的盲跑、送或者找一件货，大概要15分钟。如果你想要获得考试胜利，最差要控制在7分钟找到一件货。吴邪，没事吧？没事，就眼睛一直盯着光点看，有点晕。习惯就好。哎，地上凉，回屋歇着吧。不行，动不了了，再躺会儿。来，喝点水。没毒。怎么样？练得还不错吧？不行，练得实在是不行。我觉得我肯定考不上。嗨，以一个新人来说，你练成这样已经相当不错了。加油！万一考上了，你就再也不用再见我了。别放弃，继续努力。加油！老狐狸，休息一下吧。不休息。我就不行了。哎呀，你看你，跑了一头汗，还把外套给脱了，你不怕感冒啊？喝点水吧。你怎么了？怎么看着一瓶水发呆呀？看到这个，让我想起了我一个朋友。只要他在的时候，不管做任何事情，好像都没那么困难。男的女的？楠楠，我明明已经记住所有货物的坐标了，但是我一进货仓的时候，我还是会迷失方向，还是找不准路。我根本没有办法在7分钟之内完成这个任务。别气馁嘛，别人都是花3年时间练习，你只有1周的时间，这个我们也没有办法。
你现在这样已经很不错啦。我能不能作弊？不能。我只是在那些货物上面稍微动一点手脚。不行，你碰了货箱，你是会被开除的。我啊，以前每次不开心的时候，也会跑到这上面来躺着，然后就想象着自己躺在一艘大船的甲板上，飘扬在一片星海里，看着海洋里这个各种各样的生物，我就觉得世界那么大，我那么渺小，我那些烦恼更微乎其微了。你看，你看那边，你看那个汤区，像不像两条鱼在亲嘴？不像。那你看那个，你说那个像什么？忘了。你笑什么呀？明明人家是魔鬼鱼。魔鬼鱼？你还挺浪漫。要说浪漫，是设计这个规则的人了。怎么说？你知道这片银河的来历吗？你说呀。我听11舱的老人说，以前11舱修舱改建的时候，设计者故意把1层存货的方式设计成一个星系坐标，其实是为了给心上人送上一片星空。你这么说好像是有点浪漫啊。我觉得那个人好幸福啊。如果是我的话，有人送我一颗星星，我就知足了。星星有什么好的？星星跟人一样，在浩瀚的宇宙当中啊，就是一粒灰尘，特别渺小。可是对于我来说，它就是唯一的，就像启明星一样，无可替代。你刚才说什么？嗯？我说你上一句说的是什么？它是唯一的，下一句呢？就像启明星一样无可替代。怎么了？我进去的时候能不能带工具？不能，所有人都不可以带私人物品。你们进考场的时候会经过严格的检查。还有，不能破坏货物。当然，最终一定是被查到了才会受罚。如果你有信心不让他们查到，11舱也认结果。老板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我女儿生病了，真的很需要赚钱，求求您了，老板。来个石头。请问您认识这个电话号码吗？不认识，不认识。哦，你好，请问这个号码您熟吗？没见过，没见过。哦，好，谢谢啊。请问您知道这个号码是谁的吗？我有急事找他。哦，找不到。你好，您认识这个号码吗？啊？
不太熟悉啊。可以答应你，继续给你供货，但是要约法三章：一，不许私下找货源；二，如果有人问起货源，绝对不可以透露。喂，胖子，怎么了？你飘飘现在的状态，要让他离开这一行，他肯定不肯。我要逼得太紧了，反而怕他出事儿。我明白，那你打算怎么办？我得想办法呀，怎么也得让他离开这一行啊。上次我跟你说，你不是吃药了吗？胖的，我是认真的。身体不好就别胡思乱想了啊！为公元2019年8月8日，己亥岁次，节暑盛夏，桃红似火，柳绿如烟。今11仓风调雨顺，万事亨通，感念先人庇佑，缅怀祖德，万事佛望，大礼告成，福为上享。各位，欢迎你们来参加11仓2层仓库的考核。这次考核的内容如下。